好，我们来看一下无极 RR660的外观设计和细节配置。这个车你看实物比视频和图片里还要更大一些，车身侧面的线条比例、整体的姿态就会给你传递一种重机的风范。国产100匹3秒俱乐部这样一台车，第一印象就是一个大。但是我觉得一些细节处的设计其实可以和车身的一体性再加强一些啊。我们先从车头的正面看一下，因为知道搭载的是一台直列4缸的发动机啊，你从蹬着这个角度看下去，正面看体量感还是很宽的，而且比较圆润啊。这个车身大量流线型的这种设计，包括这个风挡，你看弧形，而且是比较瘦长的设计语言。然后这边是它的反光镜和指示灯融为一体的设计，也是大家喜欢的内容，手动就可以调节，而且也是带卡榫的。然后反光镜本身也可以通过按压的方式进行一些角度上的调整，使用起来很方便啊。而且很多车也是采用这样的一个解决方案嘛。然后转到下面，我们看一下最重要的车灯部分啊。你知道一台仿赛气质如何，传不传神，就要靠这双眼睛来进行提亮和表达，对吧？亮灯的效果我们做一个展示。灯条灯带是它的日间行车灯，里面一共有4组透镜，2颗近光灯，2颗远光灯。亮灯的效果是不是看着还是挺有神的？底下就是它的风刀了，而且无极很喜欢用很多平直类的线条，然后包括侧面这里有点像鲨鱼鳃这样一个空气动力学的一个设计，没有用那种水转印或者单独出来，而用了一体式的风刀，我觉得就算是设计上的一种成功。大家觉得呢？转到下面看一下一个大金管的倒立减震啊，整车的悬架调教我们留在动态部分再说啊。Brembo 的镜像4活塞卡钳，搭一个浮动盘的双底啊呀，轮毂这里还做了一个金属的切削，轮胎是正新的 S3。尺寸都是前后17寸，前120的宽度，后180的宽度，在这个600多排量的车里面，这样尺寸我觉得是必须的一个配置啊。转到侧面来看一下无极整个的板材、装配工艺、漆水表现怎么样啊？老实说，无极的做工在国产里面绝对算得上是良好的一个表现，但是这个黑红的版花，因为侧面的线条是比较多的，所以我就感觉它有一点凌乱啊。好在这些版花其实可以抠下来的，方便我们自己 DIY 啊，自主表达一些审美上的东西还是可以的啊。然后转到下面看，直列4缸，这里还开了一个小窗口啊，排气管一个露出，彰显一些身份，对吧？然后转到侧面看一下，这就是它的核心部分，这个发动机本体啊，超过100匹的动力，74个千瓦，64牛米，13000转断火啊。这个发动机其实性能还是非常强悍的，对吧？而且无极在它的边盖上做了一些修饰啊 ，logo 呀、排量啊，包括金属切削这些工艺应用啊。然后这个车架也是双翼梁的车架，对这个操控来说还是有很大的一个提升的啊。好，然后我们再往这边看啊，座位底下这里还做了一个镂空的设计。老实说，这个设计我在其他车上还是比较少见的，算是自己的一个独特的设计语言啊。转到底下脚踏位置，这个脚踏咱们要说一下，因为它是支持10档可以调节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螺丝的孔位，那还是很不错的。你包括你后面去改装啊，应对不同人的身材，这都算是一个值得点赞的部分啊。然后要说一下，你看这些金属件啊、排气啊，这个质感是可以的，包括尾部这里还是真的碳纤维，但是这个转折的造型我真的是感觉一般啊。我们来听一下2种声音啊，因为它有个阀门。怎么样？4缸的声浪还是值得称赞的，对吧？啊，这边是一个铝合金的后摇臂，然后后刹采用的是双活塞，但是日新的一个品牌啊，单碟的这样的一个配置啊。轮毂这里也做了一些切削，后轮还是正新的180的一个尺寸啊，这个宽度配这样的一个排量的车，我觉得是比较 OK 的，对吧？整个尾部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那这样的一个造型，那挡泥效果应该是比较一般了，对不对？从这个角度看下去，我相信大家应该会有一个直观的感受啊。然后尾部造型其实是比较简单的，亮灯的效果给大家做一个展示啊，有点像飞镖的那种感觉啊。转到下面看一下啊，这个后摆臂这种肌肉感，我觉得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对吧？然后转到前面啊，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应该是预载可调的一个后减震啊，多连杆的一种形式。然后整车的悬架风格一样，我们开起来的部分再跟大家做一个沟通和交流啊。然后这个车是在单向快排的，也是升档可以用的，而且这个螺丝它是可以进行小范围的调节的啊。那这个针对不同的身材脚型也算是一个值得称赞的地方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座位和油箱切角也不是很大，而且这个车啊座椅的高度是可以进行3档调节的，780、810和830。
对于用户的照顾还是比较 OK 的，对吧？海绵的填充啊，方方面面，我觉得问题都不大，收的挺窄的。其实对于身材的宽泛度照顾的很好，但是这个配色啊，有一种浓浓的汽配城的感觉。大家有没有觉得其实就做一个黑色就可以了，或者你甚至都做成红色，我觉得问题也不大啊。副驾驶的话面积还比较可观，海绵填充也挺厚实的啊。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第一视角，整体风格看下去，我觉得也是金特奇推敲的比较干练，而且有一些金属机械的那种质感啊。先说一下油箱，15.5升的一个容量，加持油箱没什么问题啊。这边的板花也是可以抠下来的，而且这次无极的吸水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做的还是比较厚实的啊。就这个釉面这个发色，用我们内行人的话讲，就是比较的饱满，整体风格你看下去就是开门这件东西没有问题啊，就是开门啊。你看这个器型，包括这个前面的塑料和这个搭配的一种工艺，黑色和红色的一种碰撞啊，这就是充满了浓浓的艺术气息啊，没问题，这件东西没有问题啊。我们还是从手把按键说起啊，分离手把角度和高度都是可以进行调节的，方便我们根据自己的身材和驾驶风格来进行决策。滑动离合手感挺轻，但是角度是不能调节的。这套按键模组也4层相识，但是阻尼啊、回弹呀、按压呀，包括和我的这种手指大小匹配，我觉得都没有什么问题啊，用起来也挺趁手的，对吧？好，这边看一下双拉线的油门的整个调教风格，包括前段，我觉得还是怎么说呢，挺照顾你驾驶性日常走街的一种设定啊，还有刹车的这个手感啊，这些我们都留到动态的部分来跟大家做一个反馈啊。好，转到正面看一下，上三星的这个连板啊，你包括这种螺丝啊、配色呀，还是看到了一些节约成本的思考，对吧？金属的那种质感呀，工业风是有的，但是对于豪华感、质感的那种打造，我觉得是还是可以再提升的。其实我个人更喜欢那种金属原色或者铝合金抛光的啊，你知道那种感觉的，对吧？然后这是锁头的一个位置啊。然后我们来接下来看一下仪表的部分啊，旁边这里还有一个 USB 的一个充电口啊，也有一个胶套，防雨性也是考虑到的啊。然后我们量表给大家看一下它这块仪表，这个仪表的整体面积，老实说看着就有点小了，开机的动画还挺流畅的。这个 UI 怎么说呢？哦，两边是一些状态栏，中间的显示屏幕比这个仪表还要再小一点啊。大家可以看一下，但好在这个 UI 我觉得还行啊，比较清晰，上面是一个转速，底下是一个时速啊，基本的信息都显示在上下两个横条上面啊，问题也不大，看起来也挺清晰的。这是另外一种驾驶模式的，那这个没有刚才那个好看，那个还是更加传统一点。车机的逻辑也比较简单，直接进入菜单啊，3级的一种布局，可以根据我们自己的需求来调节一下。然后你像连接车机啊、导航啊，对吧？啊，跟手机互联啊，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一些车辆状态的开启啊，也可以在车机里进行一个操作啊，没有什么学习成本。但是就希望以后如果有高配版本的话，来一个更大的仪表，那就更享受了。比如说 DS900X 的那块仪表，如果用在R660上，是不是感觉整个豪华感呀，那种气质一下子就出来了，对吧？好，仪表就看到这里，我们现在去骑车吧。好，我们来录一下无极 RR660的动态体验视频啊，先打火听个声音。怎么样？4缸的声浪还是 OK 的啊。好，我们开起来聊啊。老实说啊，你骑一个100匹的车在街道上骑行的话，那这个动力储备完全够用啊，非常的从容和淡定。2档我随便拧一把已经100多了，所以这个车你上车以后反而要管住自己的右手啊，不要给大了，对吧？然后前面有一个封闭道路，我们骑进去来感受一下刹车呀，整体的姿态怎么样啊？先来说一下灵活性啊，因为这个车是比较重的嘛，我在原地蹬车啊什么的时候，这种感觉是比较明显的。但是开起来以后，左右摇摆一下啊，感觉这个灵活性还是不错的，对吧？然后我们在这边拉一下刹车，哦，感觉这个刹车的制动性能还不错呀，对吧？然后我们转过来再试一下。好，现在拉一把刹车。制动性能甚至感觉还挺好的，特别你考虑到这个车重的话，再刹一下感受一下。刹车效能还不错，然后上泵的手感也挺好的啊。减震的话，前减在这种重刹情况下稍微有一点软啊。这边没什么车，我们低速低档来骑行一下，感受一下在这个情况下油门的一种调教怎么样。我试着定着一个速度骑啊，现在掐着23档230的一个速度来骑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定一个速度骑行，
并没有什么问题，整个发动机的表现还是比较流畅的啊。油门前段整体调的还是比较温和和丝滑的啊，不能说是利于新手，因为这毕竟是一个100匹的车，但掌控起来还是比较容易的。只不过你速度特别低的时候，你再给油的话，偶尔会出现闯动那种情况，这个需要一些半离合的配合啊。然后这个路段的话，有很多的减速带坑洼也比较多。我们聊一下这个车整体的悬架表现，跟车身的定位挺一致的，比较照顾你日常走街、平常驾驶的这种舒适性的一种表达啊。当然它毕竟是一台仿赛，该有的路感反馈啊、弯道支撑这些也都是有的，并不会出现你骑开船那种感觉晃晃悠悠，那完全都是没有的。这个车基础的一些操控底子，我觉得还是相当不错的，对吧？只不过不是一台极致暴力的那种机器，就你拿去要攻弯，你拿去要刷圈速这种的话，那可能还需要后市场一些改装来得到一个更好的支撑嘛。然后我们也来聊一下这个发动机整个运行的品质也好，振动抑制也好，因为我们知道650的这一类型发动机啊，它的2阶振动都是比较大的。我也骑过650本主，也骑过类似的其他国产品牌啊，这台车的振动抑制反而做的是比较好的，是不是无极对这个发动机改动是比较大的啊？其他车我基本上6000转左右，身体就要发布指令说你该换挡了，因为座位底下手把处那个震动已经比较明显了。这台车的话，我大概可以来到7、8千转的时候才会想到换挡啊，那种震动抑制做的确实比其他的还要更好一些，来的也要更晚一些。这个车在6000转以内，其实动力就已经很足了，你日常骑行的话，可以获得一个很好的驾驶感受。所以作为一个街跑定位，我觉得整个发动机的平顺性也好，运行也好，在动力匹配上啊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你就骑吧，确实还不错啊。然后来说一下它基础的那些机械素质方面啊，比如说离合的手感啊、打档的这种形成机械质感，我觉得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挺好掌控的啊。你不要看它是一个100匹的车，是一个重机的这种风范啊，其实真正把它开起来，哪怕它比较重的整备质量超过200公斤的啊，好像慢慢也就淡忘了。你迎着这种夕阳去骑行，更多的可以享受到摩托车原始的那种马力也好，那种推着你身体走也好，或者你操控一台机器给你带来的那种乐趣也好，我觉得传递的都是比较明显的，很好骑的一台车，大家可以去线下自己感受一下啊。好，最后咱们来总结一下这台车，发动机的绝对动力和响应速度没什么毛病，骑着挺畅快的。振动抑制方面，对比这一类型的发动机，做的比我预期当中还要更好一些。事实上，如果你在街道骑行掐着6000转的话，可以获得一个动力、操控和平顺性配合比较合理的一个状态啊，也是这台车正确的一个打开方式嘛。当然，你说我就要档万转再换油，我要攻弯，我要劈山，我要下赛道，我要激烈驾驶，对吧？那可能还需要一些赛道化的改装、配件的一些替换，才能获得一个更好的支持嘛啊。其实这个车本身挺猛的啊，你很难想象2年前我们在想国产什么时候才会有一个100匹3秒多的机子，但是现在它就站在你的面前。当然此时此刻它所面临的市场竞争环境已经完全不一样，卷得厉害，对吧？啊，我想还是要回归到那些核心的原因上啊，比如说你的售价到底怎么样啊，这个外观你是不是真的喜欢啊？那说到价格呢，无极其实这2年一直扮演的价格屠夫的一个状态啊，它发布售价的那一刻，我想应该也是值得期待和有惊喜的，对吧？那么这台车的整个驾驶的状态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一键3连。我是华师兄，谢谢大家。